私だけをただ見つめて微笑むねるあなた、そっと触れるもの求めることに夢中で、運命さえまた知らない痛いけな瞳だけど、いつか気づくでしょう、その背中には遥か未来目指すための羽があること、残酷な天使の手で窓辺からやかと飛び立つ、ほとばしぬ熱いパトスで思い出を裏切るなら、この空を抱いて輝く少年よ神話になれ。なんでサラデソバリアウずっと眠ってる私の愛のゆりかご、あなただけが夢の使者に呼ばれる朝が来る。細い首筋を月光が映してる。世界中の時を止めて閉じ込めたいけど、もしも二人会えたことに意味があるなら、私はそう自由を知るためのバイブル、残酷な天使の手で悲しみがそして始まる、抱きしめた命の形、その夢に目覚めた時、誰よりも光を放つ少年よ神話になれ。人は愛を紡ぎながら歴史を作る、女神なんてなれないまま私は生きる、残酷な天使の手で窓辺からやかて飛び立つ、ほとばしる熱いパトスで思い出を裏切るな、この空を抱いて輝く少年よ神話になれ。イエーイ、イエーイ。海姬，非常感谢阿里亚多，谢谢新学姐邀请海姬来参加学姐的一周年庆祝，非常感谢耶！啪叽啪叽，恭喜学姐一周年了耶！太棒了，我们这么可爱又美丽，唱歌又好听又棒的学姐一周年了，一定要好好的为她庆祝，对吧？是不是在偷聊啊？身为一个北极星，海极的极的北极星，真的非常非常开心可以来参加学姐的这个一周年的企划，那也希望学姐之后也一直顺顺利利，然后可以越来越越来越棒，然后可以多多跟海哥一起玩，我就非常非常感谢了。虽然说学姐常常说不希望可以签海哥的结婚证书，不过因为学姐太优秀了，海哥觉得自己也配不上学姐。哪有？对，我觉得我也配不上学姐，学姐实在是太棒了，所以希望之后有机会可以多多跟学姐一起玩，我就很满足了。嗯，然后再次恭喜学姐一周年，耶！辛苦了，学姐。
耶、yeah, ！拜拜，拜拜，感谢海哥，谢谢。笑到快岔气，偷关麦偷笑。不是吧？不是哎、欸，那天北极星跟我说，海哥这么海，他一定是唱情歌啦。然后我就填了，然后还有说什么海哥好像日文不太熟练，所以一定是唱中文歌。然后我们这次只有一首中文歌，所以我就填了，有点甜呢、欸。我天哪！好啦，谢谢海哥。虽然每次海哥都到处乱聊，但有时候还是会有小小心动的时候，我只是不好意思讲而已。对，以后希望还可以跟海吉一起玩。海吉要带我逛那个是吗？海吉答应要带我逛春雨的那个夜市。嗯，我还在等，等海哥带我。对，感谢海哥带来的残酷天使。天哪，没有想到是海哥为我挑战日文吗？谢谢。